我以前來面試真厲害，所以我咧就是，我以前來面試真厲害，所以我咧就是。 一种长长的出出去是五虎将啊，所以那面是真啊厉害，所以我人这个五虎将呢，敢投资啦，我人所以我人后面就加去拼，加去做，所以养成我人为五虎将咯，那些男同志啊，男同志啊，他讲说我们很敢敢死的啦，什么都不怕的啦，什么都给人家出头的啦，主要带头，这样敢敢走，对，敢敢走。 你一直的希望放的出去旅行，一种长城。第三次，那时候开还很旺，但是我很尊重他们。他们从那一个第一次看的时候，我心里哎呦太凌乱了。他们当场那时候在巴达林嘛，啊对对，在那边看啊，我看了我们就有提一个意见。当我上次的时候也是在那边看嘛，上次在。 这次放了第二次的时候是另外一边了，啊，加油！也是不打零加油，就像这边这样啊，他们很认真，所以这次的时候啊，他们的程序非常的好，我很衷心的赞扬他们能够更好去努力，尤其是说他们两者都是，你会听吗？会，他们就是受英语教育。 我真的很感激他们那种认真，那种真的是很认真的把这个事情办了。有些看起来非常好，我第一次看的时候，哎，我说完全不同的哦，我第一次看的时候就是还有一点啊，因为我们在场的时候有马来同胞，有印度同胞，像我们教会的时候就那个印度同胞也非常的喜欢，麦克风要对准，那个印度同胞啊，他们就讲。 我们就讲，你们，这些驻勤就是每一个驻勤呐、啊，都应该拍这种小市民的东西，哇，每个都很高兴，尤其那个印度朋友拿个，他讲，哦，我们就准备做了，所以这样一个事件呢、啊，不单是带动我们，对我们的援助也有很大的帮助，就是这样。 奥罗巴生在这边的一个。从那遥远海边慢慢消失的你，本来模糊的脸。 竟然渐渐清晰，想要说些什么？